何必呢？
问诗歌何在？我中进把无悲，种花花错还在否？要琴在那风，琴不胜音雨丝，高州跌珠成败错，谁保奔离一个天，上记春宵夜，一结红豆根。Cheese!
被面来我被面，害得你三尺同伴独自眠，恨杀刀锋相见啊！床上爱意添是恨夜天快光了，接下来
第五首是四腔的联唱，首首都是名腔名曲，是别出心裁的安排。演唱者是资深的唱家宝中恒先生。第一首是何非凡的名曲《情真偷盗烧香馆》。凡腔的特点呢，旋律跌宕活泼跳跃狗仔式的，他借鉴了小明星上海妹结合的特点，演展自如，司法人物的内心全神入微。第二首是再进审员，是哈康何家宝的名曲，他唱功深厚，结合了自己中低音的优点，唱出浑厚著称的哈康，朴实动听。第三首是抢散，是吕玉郎的镜腔名曲，其特点是声浅圆润，吸收了薛康的精髓，洒脱粤语，发声雄浑。第四首胡不归的《慧妻》合唱曲来的，是由宝中恒先生、莫以云小姐唱的薛觉先名曲，是上海妹名曲。薛康唱法潇洒，抒发感情细致，其帮腔别具韵味，其唱功同代表作成为众多的文武新的典范。有请两位。你看你